按说不好，莫非贤弟恐有不测，忙唤童儿将琴收起，各自安歇去吧。伯牙整衣镜面要忘记先奔，吩咐童儿你重整要勤，换夫人你那抬着那山珍海味与果品，有那小童儿身背着要勤随后跟，苦苦急忙几间春分，猛抬头有一条岔路就在左右分。伯牙正往前走，见面前有条岔路，不知哪条道路可通鸡贤村，正在思想，忽见面前来了一位老者，伯牙上前叩尊老丈，但不知哪条道路可通鸡贤村，望其指教。老者闻听说尊官，此处鸡贤二村分为上下，但不知尊官所问哪一村呢？伯牙闻听叩尊老丈，是我一时的粗心，并未细问，借问一人老丈可怎知晓？
老者说：“但不知所问哪位呀？”伯牙说：“此人名叫钟子期，老张可曾知晓？”老者闻听，两眼垂泪，连说：“尊官，莫非是于大人？”伯牙说：“不敢，在下正恶事，老张何以知晓？”老者闻听，连忙施礼：“叩尊大人，小老儿不知，多有得罪。子期乃是小老儿之子，年前言过，鲁豫大人结拜，纵言回家，言定今春，大人必定到此，不想他前求不去了。”临危时有言，就将他埋在此处。倘若大人到此，可到儿坟前一去，因此我常到江边探望，不想到今日在此一会。伯牙闻听，连忙施礼：“叩尊伯父，直男不知，望其恕罪，不知我先帝墓在何处，请伯父指引。”老者闻听，头前引路，伯牙朱仆后面跟随。不多时，来到了坟前。伯牙吩咐童儿将礼物摆在坟头，堆土坟像朝墓一拜。
每日啊里上高山把看那柴，苦奔着把看柴苦啊啊啊啊啊亲吻玉伯呀，跪在了坟前呐、啊，不住的扶摇琴，叹贤弟才高命短，未得上进，你好比这烟灰烟，命遭灰烟，屈岁在此，咱们弟兄把琴论。到了今春，怎么为何独撇兄一人细思想，再赴此琴无高论，贤弟你不在少指引，愚兄我今日在这坟前调琴韵，从此以后我就在那个扶摇琴，扶罢了站起身，将心一狠，举起了摇琴摔在了地崖沉，伯牙摔琴不要紧，只喝的中爷在一旁不住的蹲大人，说小儿命短，前世早定，大人何必过伤心，是这等义气我感情不尽，我儿在阴林也敢大恩，伯牙劝虽然贤弟一命尽，我替贤弟孝双亲，换从人将带来礼物忙抬进，回头再送凤阳的银，说罢告辞，他果然不失信，回传送了来500文银。于伯牙交友那要算那头银，